10月14日，美国对中国建造的船只征收额外港口费用的计划正式生效。这一举动被许多人视为一场精心布置的经济陷阱，看似是一项普通的费用调整，其实背后藏着更深层的政治算计。美国这是要在全球航运链的咽喉处给中国使绊子，逼着中国企业在每一次靠岸、每一笔运输上都被迫多掏钱，借此削弱中国制造的竞争力。中国对此并没有坐以待毙，早在9月29日，中国就果断公布反制措施。据香港南华早报报道，这些措施明确指出，将对任何实施或支持歧视性政策的国家和地区展开反击。换句话说，谁敢在航运上对中国下手，中国就敢让对方在别的领域付出代价。这是一场没有硝烟的战争，围绕的是港口、航道以及全球物流命脉的暗战。这场较量来势极快，远超大多数人预料。美国对中国制造业的焦虑早已不是秘密。所谓港口费，说白了就是一道针对中国的经济壁垒。无论是中国制造、中国运营，还是中国控股的船舶，只要挂上中国这2个字，就得被迫承担沉重的额外成本。这不是市场行为，而是赤裸裸的政治施压。更讽刺的是，美国以为自己是这场贸易博弈的主导方，结果发现局势完全不按他们设想的剧本走，政策还没全面落地，反噬的迹象已经出现。美国航运公司内部怨声载道，不少人甚至担心中方会对美企实施对等反制。这种报复性循环只会让全球物流链更加紧绷。如果你也关注中国的崛起，记得点个赞，订阅频道，打开小铃铛，这样每次有新内容你都能第一时间看到。今年2月，特朗普政府首次提出要对中国船舶征收港口费的计划，几经修改，最终定在10月14日正式实施。方案内容规定，凡是中国建造并由中国企业拥有的船舶，每净吨需缴纳$50费用，而且还要在未来3年内每年递增$30。照这个标准算，一艘完全符合中方定义的大型船舶单次停靠美国港口的费用可能高达$350万。对任何一家航运公司来说，这几乎就是一次掠夺。白宫方面声称，这项政策的战略目标是遏制中国在全球海运、物流和造船领域的主导地位，企图通过人为增加成本来重塑国际航运秩序。然而现实比他们的文件更残酷，中国在造船产业的实力已经不是美国能轻易撼动的。2024年，中国在造船完工量、新接订单量和手持订单量3大核心指标上继续稳居世界第一，分别占全球总量的 55.7%、74.1% 和 63.1%。而美国呢，整个国际船队规模只剩下大约80艘船，在全球新造船订单中所占比例甚至不到 1%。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美国连参与竞争的资格都快失去了。美国造船业的低迷已经不是1天2天的事，他们造一艘集装箱船的成本是中国的3倍，周期还更长。更要命的是，几乎所有核心部件都得从国外进口，产业链早就被掏空，自己早已失去了造船这个战略工业的主动权，现在却还想靠加税收费去遏制中国，听上去更像是一种焦虑下的自残。根据全球航运理事会的分析，这次中国的反制政策可以说是撒得很广，几乎把整个全球航运圈都笼罩进去了。有人算过一笔账，全球大概有90%以上的船舶都可能被波及，比例高达 98%。 原因很简单，今天这个世界想跟中国一点关系都没有的船几乎不存在。造船、零件、维修、航线、融资，哪一个不绕到中国头上？也就是说，就算不是中国籍的船，只要有哪怕一点点和中国挂钩的部分，比如造船厂是中国的，或者关键零件从中国来的，甚至只是中国资本参股，那都可能被列入收费范围。面对这局面，中国航运企业反应极快，没有等对方出第二招就主动出手。中远海运集团作为行业老大，第一时间调整全球航线布局，开始减少在美国航线上的依赖，把更多运力转向亚洲、欧洲和中东市场。根据最新数据，2025年上半年中，远在中国本土航线上的业务增长了 9.5%， 这不仅稳住了整体收益，还把美国市场减少的份额完全补了回来，等于变相完成了战略转移。更有意思的是，
中国企业这次玩得很灵活，为了绕开美国高额港口费，他们开始大规模布局多式联运通道，不少货运船选择先停靠墨西哥的恩塞纳达港或者加拿大的温哥华港，把货在那里卸下来，然后通过陆路铁路系统再转运进美国本土。这种绕路走的方式看似麻烦，其实成本大大降低，船不进美国港口就不用交那笔添加费用，最后算下来比直接靠港还省钱。这种策略不仅让中国企业避开了美国的陷阱，也在无形中影响了美国自己的港口生意。洛杉矶港和长滩港最先感受到冲击，这两个港口长期以来高度依赖亚太地区的货运量，现在中国的船只开始绕开，业务量立刻出现下滑，很多港口工作人员已经开始担心，未来1-2年内港口收入会出现断崖式下降。要知道，一个现代港口不是单靠码头工人就能运转的，那是一整个复杂的生态圈，从堆场管理到铁路衔接，从卡车运输到仓储系统，再到配送中心，每一个环节都环环相扣。只要有一个环节出问题，整个物流链就会被拖垮。而现在，美国自己人为地制造了这种风险，结果就是美国国内各界开始炸锅。3月的国会听证会上，从能源、农业到制造业的代表都出来抗议，石油协会、谷物与饲料协会等几十家行业机构联名上书白宫，要求重新审查这项政策。他们在建议书里写得很直白，这项措施要是继续下去，大概会有价值1300亿美元的出口商品受到影响，整个出口供应链都可能被打断。简单说，美国政府这一刀本来是想砍别人，结果很可能先伤到自己。美国国际贸易委员会最近发布了一份内部专项研究报告，结果揭示的内容让华盛顿自己都坐不住。报告指出，一旦港口收费政策全面实施，每个标准集装箱的综合运输成本将增加600到800美元，这意味着所有进口到美国的商品都会被迫涨价，整体价格水平可能被推高15到20个百分点。而且这还只是连锁反应的第一层，真正的冲击在出口端，因为运输成本的飙升会直接削弱美国制造在全球市场上的竞争力，让原本就岌岌可危的工业出口更难生存。就在这项政策即将正式执行的前半个月，中国方面立刻做出反击。9月29日，中国国务院正式通过修订版的国际海运条例，明确写进条文，任何国家或地区只要在国际航运或相关服务领域对中国采取差别待遇，中国有权进行对等反制。简单说，你要加我税，我就让你的船不好进我的港。新条例授权中国可对特定国家的船只征收额外费用，甚至可以部分或全面限制这些船舶在中国港口的停靠权。中国船东协会也迅速表态，代表所有会员企业发出声明，表示坚决拥护和全面支持这一修订。因为在他们看来，这不仅仅是一次政策更新，而是一次战略性的反击信号，告诉全世界，中国不会再容忍任何形式的单边挑衅。有意思的是，虽然美国对中国船舶加收费用，国际航运公司却并没有因此疏远中国造船企业，订单不减反增。美国战略与国际问题研究中心在最新报告中提到，今年1月至8月，中国船厂承接的全球新造船订单比例已经超过 53%， 几乎与去年持平。这说明全球航运企业根本没有因为美国的压力而转向其他地区，相反，他们依旧选择中国。因为只有中国能在价格、效率和质量上同时满足要求。CSS 的中国实力项目研究员哈特也指出，目前这些所谓的制裁政策并没有促使国际航运业转移生产或订单，大家都在观望，因为谁都清楚，一旦离开中国供应链，成本就会立刻飙升，利润马上蒸发。与此同时，全球航运格局正在发生深层次的变化，中欧班列的运输预订量比去年增长了 40%， 墨西哥对美国的出口激增 25%， 加拿大各大港口的货物吞吐量提升了 12%， 美国港口因为新规而造成的空缺正被其他国家迅速填补。这种转变不仅仅是中国在推动，而是整个全球航运产业链在做出集体调整。像地中海航运公司、达飞、轮船这些全球航运巨头已经在内部会议上讨论绕开美国港口的路线重算方案，他们宁可多花点时间走别的通道，
也不想陷入美国人为制造的不确定性中。毕竟在全球物流这盘棋里，美国原本是中心，现在却在一步步把自己踢出局，而真正受益的反而是那些早早看穿这场游戏规则变化的国家。英国路透社在9月25日披露了一条耐人寻味的消息，全球2大航运巨头丹麦的马士基集团和法国的达菲集团同时宣布不会在10月14日对美线货物加收附加费。这一决定看似平常，其实透露出一个微妙信号，连国际航运巨头都在用实际行动告诉美国，他们不想卷入这场充满政治味的经济赌局。对中国航运企业而言，美国的新港口收费政策确实增加了成本，尤其是那些长期跑中美航线的大型船队，压力不可避免。但问题在于，全球贸易早已不是美国一个国家能拍板的时代。中国企业反应迅速，没打算在美国的规则下硬扛，而是立刻开始布局新航线，重点转向东盟、拉美、非洲这些增长潜力巨大的新兴市场。只要航线一换，港口合作一升级，美国那边的限制自然就被架空。从数据上看，这种趋势已经非常明显。中国对美出口的占比从2018年的 19.2% 一路降到 14.7%， 而对东盟的出口占比则上升到了 16.4%。 更值得注意的是，一带一路沿线国家的出口总占比如今已经接近一半，达到 47.8%。 这意味着中国正在悄然完成一次战略性转向，不再让美国成为贸易命脉的唯一依赖。与此同时，国内市场的扩张也在同步推进。中国通过内外双循环体系，让国际贸易和内需市场形成了一个互相支撑的稳固结构。这种模式让中国在面对外部打压时更具韧性，也让美国那种以封锁和制裁为武器的老思维变得越来越无力。反观美国，若还坚持靠保护主义来对抗竞争，只会让自己在全球供应链中越陷越深。加州几个主要港口已经做了内部估算，如果这项收费政策全面实施，美国西部的港口吞吐量将明显下滑。一旦到了货运旺季，船多货多，港口堵，运力马上就会紧张。到那时，货主不会等美国慢慢调整，而会立刻转向其他国家的港口，改走墨西哥、加拿大甚至亚洲的新通道。市场不会听政治口号，资本永远用脚投票。这一场围绕港口附加费的博弈，表面上是停靠问题，实际上是一场全球航运格局的再洗牌。从科技战到港口税战，美国的手段一轮比一轮狠，但其背后的逻辑并没变。对产业空心化的焦虑，对霸权摇摇欲坠的恐惧，美国试图用各种壁垒来延缓衰退的速度。可这些措施到头来只会让盟友疏远，让企业转向，让自己的港口变冷清。而中国则在一次次压力中完成自我进化，靠灵活的调整、强大的制造力和稳定的供应链，中国正在一步步巩固自己在全球贸易中的核心地位。美国每次出手打压，结果往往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最后吃了亏还找不到出口，只能在镜子前说服自己这是胜利。这场游戏的结局其实早已写在现实里。